哇，嗯，哇，好多回忆呀！啊，都快结束了。嗯，我觉得所有的女孩们都很有自己的特点，然后每个人都很努力。我相信坚持绝对不会背叛你的努力，所以希望大家就是永远记住这个夏天，然后未来都可以做得越来越好。我们永远都会支持你们。没有错，今年夏天呢，我也拥有了一支队伍，然后他们的每一个女孩我觉得都非常的闪耀，我觉得他们是很特别的存在。然后我也跟我这个怎么乐队的朋友们一起创造了很多我们专属的时光，希望他们越来越好，希望他们生如夏花。我看到了一个新的领域，我也想祝福他们未来会更棒。其实呢，我们也别那么快的进入到离别的氛围，因为现在还算有一点点夏天的尾巴，所以我们的进度条呢其实还没有加载完哦。没错，荧幕前的朋友们，你们想要参与夏花们的伟业舞台记忆吗？那就由我们一起打开它吧。狂浪，一路疯狂，一路流浪，一路向远。